江英珍是2006年移民温哥华，她毕业于湖北省师范学校和北京国际标准舞蹈学院。毕业之后，在业余时间去文化馆教国标舞，而且参加比赛，多次获得冠亚军。在移民温哥华初期，张英珍并没有想好该创立什么事业。我应该把国内的那个贸易的服装引进到国外。张英珍的服装生意没做成功，后来朋友看到他的女儿跳舞很出色，便纷纷建议他教跳舞。教课以后遇到了就是我现在的 partner， 他是搞专业舞蹈的，在这短短的六个月中，我们就拿到了全 BC 省冠军和温哥华的冠军，并且多次参加不同级别的多项国际舞比赛，而且多次获得最高级别的冠亚军。现在的他生意已经走上了轨道，还将逐步把自己的国标舞班扩大，让更多的学员受益。